小伙伴们，明天就是七夕节了，你们说我该送什么礼物给金香啊？预算10万100块左右就差不多了。你给她买件衣服吧，就说这件衣服会帮你抵御寒冷，就像我一直在你身边一样温暖。你送她一个便携式打印机吧。我送这玩意儿有什么用啊？哦，因为我家就是卖这个的，我可以给你打个折。嘘寒问暖不如打笔巨款，直接给他转个520吧。可我还是个小学生啊，哪来这么多钱啊？没关系，我家就是放贷的，只需借1000，扣除各种服务费、手续费，刚好到账520。怎么样，是不是非常的人性化？打扰了，再见。既然这样，那我看你还是算了吧。对啊，大雄，你放弃吧，你是卷不过我们的。怎么你们也要送礼物给金香？我们怎么就不能送了？我们可都是金香的好朋友，你是他什么人？我可是比好朋友还重要的工具人，从没见过当个工具人还这么兴奋的。虽然金香平时绝对不会主动找我玩，跟他发消息也经常不回我，有好吃的也不会想到我，出去玩也不会带上我，和别人约会也会躲着我。但是当他遇到困难或者需要帮助这种关键时刻，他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我。难道我这都还算不上是他重要的人吗？可他经常主动找我玩耶，我跟他发消息他都秒回我耶。他经常送好吃的给我，我就是被他喂肥的耶。他经常悄悄的和我去高端场所约会耶。大兄，你别难过了，其实刚才我们都是骗你的，我们只是不想你年纪轻轻就为情所困，白白耗费精力和钱财。就是，比如跟我在一起，我只要收到99块的礼物就喜出望外了，我只要50块的就心满意足了。还是跟我吧，我不仅不要礼物，还倒贴啊！这你们都卷。作为好朋友，我们实在不忍心看你为了一个女孩子整日愁眉不展、浑浑噩的。你对她总是充满了热情，相处时也是尽量为她考虑，而她对你的态度让你落差很大，心里有些不平衡，这就是你痛心疾首的原因吧？你们是怎么知道的？别那么见外，在座的各位哪个不是你爸爸？就是大雄，喜欢的人不喜欢你，这算是大多数人的常态了。你要勇敢的面对和接受，并不是只要一味对他好，他最终就会喜欢你，这样只会让你越来越廉价。我听一个女孩子说，男孩子得有闪光点，能够让对方崇拜，才会让女孩子喜欢。所以我们一起好好努力，让自己变得更加优秀吧。好的，我知道了，谢谢你们。太好了，终于帮金香甩掉这个烦人精了，我们又少了一个竞争对手了。